飞机即将起飞，请系好安全带。一期一会，享受乐龄，和城市玩家瑞旅游一起遨游世界。你好，欢迎收听城市玩家瑞旅游，我是佩璇，我是阿丁。今天呢，我们要跟大家来分享的是韩国 Korea、韩国有多久没有出国了，哎，来听一下哈、羡慕吗？这是阿丁带给我从韩国带回来的巧克力，哇、好过瘾哦！听众朋友，您想去韩国旅游吗？今天我们在讲到韩国的时候，我想很多朋友就是会选择旅游的地方，第一个会选择说不要出去太久的，飞机时间比较近一点。对对对，然后让我们就出去玩的时候，民情有一点点相似的，衣服穿的也差不多，不要太，不要跟现在的生活差太多的。对，所以我们既然谈到韩国的旅游的话，我们先请阿丁来跟我们来分享一下，如果我们要去韩国玩的话，我们通常会有什么样的选择？韩国大概以它的地理位置来区分，当然我们讲是南韩啦齁。那以前当然在疫情之前有没有北韩的旅游，还是有，但我们先讲南韩好了哈。南韩在市场上旅游大概分三大区块，一个就是以首尔为主要的，以前年纪大一点叫汉城嘛，现在叫首尔。OK， 首尔为主轴。第二个就是来到中部的地区，叫这个釜山大邱。釜山大邱会红的原因是因为失速列车，还有釜山影展。OK， 那再往南部一点，就是一个海岛，就叫济州。对啊，济州以前给人印象就是叫做很像，听号称为韩国的夏威夷，恋爱之岛。对对对，最近很有名的这个实境节目叫换乘恋爱，也是都会到济州岛去，所以它是一个度假的地方，大概分三个区块。所以这三个区块其实都有它各自不同的风格、民情，还有它玩乐的方式哦。那讲到这个，我先讲到吃的部分，因为其实我们有一段很长的时间没有出国去玩，是在台湾吃啊，吃这个当我们台湾的小吃啊，吃到已经胃爆煲了，还是南波啊，都把饭夹套。好了，霸王甲套套啦，还有什么蚵仔煎甲套套？是。现在如果说到国外去，尤其像韩国，他们其实我最有印象应该是泡菜吧。泡菜哈、对，每一餐都有泡菜。吃的东西其实跟北方比较有相关。对，因为它就是朝鲜嘛，对不对哈、靠近这个东北三省，其实纬度啊，它其实跟日本纬度都差异性不大啦，比较北一点点。然后其实它跟我们时差也是一个小时啊，飞行时间两个半小时就到了。其实所以在时间上不是那么的飞行时间那么久。那以吃的来讲，因为你看它比较纬度高啊，所以他们类似山东人，所以他们的饮食跟我们台湾最大的不同是，台湾现在因为很多的吃美食，所以我们现在米饭都减少，对不对？对啊，淀粉的减少，所以你真的白饭吃也吃不了一碗，所以我们都是吃菜配饭。但是呢，韩国就不一样啊，吃饭配菜啊。对，你看到韩剧里面，他们还是你看那个那么瘦，为什么饭量还是那么高？对，你看他那样一碗白饭，那样满满的耶。而且看他那个很多很好玩的那个餐具有没有？你还记得那个筷子是扁扁的，对不对？扁扁的筷子是那个我老婆特别交代我们小朋友说，今天你要去买那个筷子回来用。为什么？有人他就喜欢那个筷子，不会夹的东西不会滚来滚去的。但是这个要技巧。如果各位有机会试看去吃韩式料理的时候，你的筷子有的人扁扁的就不太会用，还有汤匙，知道吗？喝汤我们是大口喝汤吗？对，他们就汤匙是扁扁小小的铁汤匙，对对对对，然后就会造成一个效果，觉得说啊，怎么好像说你吃我的口水，我吃的口水，那个大骨汤有没有？你咬一个，我咬一个。他们的文化，小小的汤匙，他们的文化，他们喜欢吃汤饭有没有？就是汤就是饭很大碗，然后最后把这样子，对，最后把汤，对对，然后这个说可以这个醒酒，对不对？像之前呢，我们也比较有印象的，比方说吃部队锅啦，是，然后吃什么人参鸡啦，对不对？人参鸡还是人参粥？他那个应该怎么是这样子，它是人参，它是就是这种小那个很小的幼小的鸡哈、大概就在一斤重吧，在里面肚子里面塞了一块人参，红枣，再加上糯米。对，那那这个鸡汤的好坏啊，就在于说它去熬下来的汤，如果很稀的，
那就觉得不够浓郁。对对对对，那一般我们团体去旅游还是有时候会安排这样啊，什么百年人参鸡汤啊，你就吃。但这个除了这个之外，刚刚佩璇你提到那个泡菜啊，对，萝卜啊，紫菜、豆芽菜。这个都属于韩式的小菜，哎，他那个小菜有时候很大方，哎，一来个好几盘、七八盘，有时候甚至于你就是假面姜，吃完了他又跑过来给你加，给熊，哎，继续就是免费一直加的，对对 对, 对，所以这也是另外一个饮食上比较特别的东西，对他们的特色，我们吃的觉得哎蛮好玩的哈，就因为我们家很少说弄那么多小碟子，一个人用哇好多个小碟子，或者是四五个人吃，然后一大堆的小碟子，还有那个饭，记不记得那个饭是用铁碗。对，铁碗，一人一碗，铁汤匙，什么都是铁的，是，就韩国的一个文化哈。对对对对对，那还有像那个刚刚阿丢有特别讲到说，他这次去有吃到他们的韩定食哦。啊，对对对，就澎湃，对不对？我特别介绍一下，就是说，因为疫情也这么久了，三年多了，大家都没出国，我们得要去看一下。现况到底现在韩国是比较什么款了，那我们特别去吃的韩定食是这样子，韩定食是在韩国人当地他们在这个宴客过年过节才会吃个很澎湃的一个料理，是啊，除了那些小菜之外，一定有一个主菜，它这个一个肉食，那再加上一些它特别去端煮，所以每个人桌上满满的都是，就像你可能去吃怀日式的怀石料理这样，很多盘满满的，最后还有一个就是你饭吃一吃之后一样汤啊，那个茶汤把它倒进去，这样最一个完美的结束啊。所以这个韩定食一般我们在你看到旅游团体当中好像很少去有包装，对，用定食的这样子来介绍，通常都是我们刚刚讲的部队锅啦，或者是什么豆腐锅，是韩国的豆腐锅，是人参鸡，人参鸡啦，对啊，还有烤肉啦，对，一般是这样子，对。那我们现在就是希望把疫情过后一些新的点、新的餐厅的景点，就在地啦，在地好吃的，我们把它呈现给我们的所有的听众们。传统我们以前去韩国，我的印象中一定会走几个点，比方说，因为他为了这个团费的关系，他会带你去比较有具有韩国风味的人参店啊，是保肝的药的店啊，对啦，水晶啦，还有泡菜啦，保养品，对对对，还有这个泡菜是要去现做的吗？就是对对对对，还有去带你去买土产啦，那我觉得这个可能在疫情之前都是这样子，对，疫情之后，对，现在而且韩国的团那时候都很便宜，很便宜，对对，可是真的参加那个团压力很大哦，对对对对，你最后一天第四天几乎整天都在购物，一直买，可是就觉得说，哎，真的是他那东西真的这么贵吗？有时候觉得说我们好像特别买贵了一些。这个我大概花个30秒跟大家听众分享一下啦。其实到当地去购物，应该是你自由意愿去买啦，然后你可以在街上看到喜欢就买。对，但是到店里面去是比较依照以前比较旧式的文化，就是带你进来，但是买些东西，希望不要跟市场上有所差异，但是真的是稍微贵了一些，就是因为你进到这个站他要补你团费，那也不能说这个不好，有人喜欢那个团费当然就便宜，但在疫情过后是不是可以考虑比较好的质感，然后呢可以享受比较好的旅游品质，对，就提供大家参考。到了韩国，是，对，像您说的要有比较好的质感，对对对，对，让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呢我们要来聊一聊韩国的美妆啊 design 啊，他们的时装，对不对？ Yeah. 是不是很出名啊，然后还有他们的潮牌，还有呢有一些拍摄景点，你想要知道有些什么样的地方适合我们现在在疫情之后可以到韩国去走走看看的呢？好，休息一下，节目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城市玩家瑞旅游，听众好朋友，您现在所收听的电台是 FM92.9 城市广播，我是佩璇，我是阿丁。我们今天聊的是韩国，既然讲到韩国，绝对不能就忘记他们的这个时装潮牌，时尚，对对对对，他们时尚好像现在在亚洲来讲也算是很尖端的，是，他们其实不输日本，你看他所有的这个输出到海外去啊，你像一些演艺团体啊，你看那个BTS
BTS 啦，这些都非常的享誉国际嘛。可是他带出来一看他的那些彩妆，所以发现好像不是只有女生才有化妆啊，男生也有。男团哇，美男，我不骗你哦，我这次去住在弘大。弘大就是弘益大学那个区块，就是类似我们的一中街啦，叫大学区。对，我没骗你，我晚上出去走，我才真的发现，因为他们韩国现在疫情的关系，在户外可以不用戴口罩，是，但室内一定要戴。你就看到那些男生啊，哎，还真的长得还蛮帅的。哦，这个越来是真的越优胜。那韩国哈是这样子，他们很重视，他们连小朋友出门，这是他们习惯，他出门前一定要服装，一定要打扮。所以你会发现韩国的男生头发没有那个理平头的，除了当兵哦，没有平头。现在的流行发型就是跟眉切齐这种啊，男生的发型的啊，对，男生是这种发型。好，所以就因为照做这样子，所以他的 design 他些美妆啊，所以其实在韩国的美妆很有名，对，就引起我们整个的流行，流行，尤其是黄种人的这个流行，他们其实是在走到蛮尖的。所以现在有人去韩国说，我想买什么。就是逛街买衣服啊！等一下，如果到韩国有什么地方可以逛街的？有有有有。现在我们讲一个叫做明洞哈，在以前大概拢听到哦，东大门呐、啊，明洞。那东大门，我要跟各位先跟听众们讲一下，如果你曾去过的话，你一定有感。就你到东大门去的时候，人家说：“哎，不是东大门衣服很便宜吗？”怎么我去了之后发觉我都不敢出手。贵的，因为你走到观光地区，对，观光地区那一栋就是卖给观光客的。对，真正便宜的东大门是后面那边巷子做批发的。哎，批发我们怎么买得到？因为它一下子要十几二十件，你的尺寸要多少？少的，对不对？对，还有的上百件的，对不对？那我们真正现在我们安排的，就会安排是你在地去谁。会去逛的商圈，像比如说，哎，学生喜欢逛的地方，年轻人喜欢逛的地方啦，或者是我们一般上班族喜欢逛的地方啊。是，你看哦，除了衣服之外，你看女生最多了，饰品啊，包包啦，还有一个最好玩的，台湾现在目前没有人开。我这去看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朋友说，哎，我们台中可不可以开这种店？你猜开什么店？那个不是叫。拍照立即拍的那个拍照机有啊，可不是，但是它是个店面，装潢的很漂亮，里面很多很多的道具，每间都客满哦，在100公尺之内大概有10间店哦，然后它就会4连拍、8连拍，马上输出来，就是台币大概80到100，哎，这样也不贵啊，但是你会发现。客满了，我没骗你，在弘大那个区块，然后去那边是照这样子，对对，自拍的，对。可是大家不是都有手机自拍，它这有什么不同？输出啊，马上印出来啊，那情侣就说你一张我一张啊，有个纪念啊，是这样。其实我们台湾也有一些像这样子的那个小机器，对不对？对，但是它不太一样，但是它把它做成规间的啦，整个进去就有个隐秘感。那台湾是变成好像路边拍立得，给你拍个证照件，对对对对，差异在这边，文化不同吧？我觉得韩国在时尚这一块，他们宁可口袋没钱，可是出门一定要穿得啪哩啪哩的，一定要穿到这个让你感觉有感，你是有打扮的，是对，所以你可以看常常看到有一些这个男生、女生、学生啊，他们可能约出去玩，他们穿着，其实他们那些东西真的就是让你感觉看着就很舒服，很舒服。对，尤其我们要买长的那种大衣啊，去韩国买准没错的啦。因为韩国地方寒冷嘛，然后它便宜啊。那我们台湾当然不一定就是说那么冷，可是你买一件回来，真便宜啦。台湾如果的价格在韩国大概可以买两件啦、对对，是真的。好，这是流行逛街的地方，对说明洞，明洞，然后再来就是弘大商圈，弘大商圈，对对对，这些都是值得去逛附近的。对对，这个一般的，如果你除了自助之外，现在旅游团大概也都会安排让你有时间去那边，甚至更好就是住在那个地方啊。弘大可以逛到晚上12点，那一般的商店大概都是8点9点，百货公司还是到10点啦。讲到百货公司，乐天乐天在韩国还是很受欢迎的，很受欢迎。对对对，那有人说特别到这个韩国去买三星的手机是吧？是有比较便宜一点啦，但唯一的缺点哈，就是那个维修吗？不是，韩国的三星在原厂出来的时候，设定可能设定好了，所以你拍照的时候会出现咔嚓。没有办法去掉那个声音，防你偷拍。对对对对对，在韩国当地的手机是这样子。对，那除了就是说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吃的啦，还有是就是去 shopping 的这个部分，其实住
住。那韩国的部分，它跟日本不同的是什么？它是不是稍微再比较宽一点的？我们常常开个玩笑哈、我们现在带客人去到首尔去，因为首尔还是非常的人口密集度很高啊，对，大概2000多人。所以你问到韩国人，大概如果4个人，只有1个人他住首尔。对，四分之一的人口都在首尔这么大，也是说很大了哈、所以他你看到我们为什么韩国会这么受年轻人欢迎？除了韩剧这个讯息嘛哈、在你这样看着他们周遭的环境，最近的什么寄生上流或者是 Netflix 那些影片等等，那我们更认识了这些韩国。所以住的部分其实空间只要是首尔市区的房间也不大。坪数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大概就是在8坪、7坪。那真的也是真的不是太大。对，但是它比日本对，一张床一个行李箱打开。所以我们现在安排哈，就是消费者你要不要真的要住在首尔市区吗？那住在首尔市区的话，2个人住一间，行李箱打开刚刚好。我郊区一点的话，就行李箱游刃有余。大概是这样的分享，对。所以现在在那边住应该也是不便宜，因为他们现在的物价好像已经都涨价很多了。其实韩国本来物价就不便宜，只是我们一直在因为旅游的一个比较不是很正常的旅游方式，也就是说我们去旅游当中利用购物站的方式来补团费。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各位可以知道，我们在台湾，在台中好了，你去烤肉店买一只烤肉，就是有几块那个鸡肉串起来的烤肉，大概40块，对不对？在韩国买地摊，你买的一串折合台币大概在80块。物价几乎吃的是台湾的2倍，是最准啊。现在的汇率大概是多少？大概42。42。对，42.9啦。如果你把它韩币看到的这个东西是15,000，你除以42，大概就那人参鸡大概多少钱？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大概在17,000。所以你说人参鸡那么，几只鸡啊，一个猪米啊，一个汤啊，台币多少？17,000。大概400块吧。400块。16,000。400块。你看，在台湾，你说吃那个400块。你会觉得菜要很好。好，那我再举一个，你去买那个我不是广告了哈，我举一个那个炸鸡叫起家鸡，对不对？对，贵不贵？还真的是蛮贵，比我们那个咸酥鸡真的贵嘛，对不对？但是它这个韩国的价格就是这样子啊。所以可能让听众也知道一下，如果您的团费，有购物站的话，那你就要考虑到你是不是要愿意花那么多时间，就一天，就一天就走那么多的购物站，是不是？所以我们在选择，如果是跟团出去玩，当然是有好处，很多就交通的部分，交通啊，住的部分，对，都帮你想好了，对，你可以放心。但是你是不是要选择那种很多购物站的，真的要好好考虑了。是，既然都一趟出去了，对对，让我们休息一下，我们待会来谈一谈阿东去的青瓦台拜访他们的韩国总统。他为什么不在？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听众朋友，欢迎回到《城市玩家瑞旅游》。我们今天聊到的是韩国。阿丢呢，他最近去了韩国，他给我看一张照片，我简直哇，欣赏到不行。那个红叶，那个枫叶，简直是大爆发，还有银杏，好美，还有银杏，黄的很漂亮。对，那个枫叶的那个照片，一点点绿都没有。对，那个银杏的照片，黄的，一点点绿都没有，真的是好美哦！就整片的金黄色，整片的红色的叶子，在韩国赏樱、赏枫、赏这个秋天的银杏，对银杏，是不是他们都有固定的一些很漂亮的景点？韩国在现在是假设以11月来讲啊，到12月，12月到韩国去，大概就是枫叶可以维持大概15天到20天，对，它只要一个寒流来，它就开始会掉落，它颜色的变化就是慢，15天到20天哦，对，因为它会已经秋天了，但银杏比较久，银杏它变黄。所以慢慢的从银杏的树在栽种来讲，其实韩国这地方就是因为它在市区有种一些银杏树，对，所以你看到金黄色，在银杏树我们叫公孙树嘛，啊，各位可能吃到那个食品那个白果，就是那个果实啊，公的就是不会长果实嘛，所以公孙树什么意思？就是好几代才会那么大颗啦，才会这么大颗。那银杏是看黄色很漂亮，那
这个季节去的时候是刚好是因为我这次去青瓦台，因为这次的总统对青瓦台，哎对，不是都是总统办公的地方吗？是，那其实这未来我们在安排行程当中也会安排这个让各位去参观，因为青瓦台以前旅游有没有去安排？有啊，但是在外面啊，对对，我们不曾去看过什么官邸啊，对，就在外面的车道，然后拍个照片，远远的看那个叫青瓦台，这样，哎，这是不一样了，因为现在总统乙总统啊，他把这还归于民呐、啊，所以青瓦台他不住里面，他就住在另外一个地方，所以青瓦台就空出来了，空出来让大家可以去参观。但旅行团要参观，其实需要辛苦一点，要去预约，对，要去申请。那我们就进去看，然后就跟着进去看他啊，那个总统，接见贵宾的地方、办公的地方，还有刚刚跟佩爵士在聊的，就是所有历任总统的照片。你讲到历任总统，他们真的很多总统被关，对对对，真的真的遇到这种情形，我也觉得啊、哦，这个总统现在已经不在这。到那个回廊的时候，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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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大家讨论就是那个谁怎么样，可能那个地方风水不太好，所以总统老是被关，好可怕。那个银杏就在青瓦台前面拍到的，那枫叶其实在青瓦台里面也有，但是如果真的要去看枫叶、我们的行程会安排比较郊区，因为要刷嘛，球啊枫叶才能够长得茂密，所以到春川这一带，春川草鸡哦，对对不对？铁板早鸡哦，对不对？是吃，然后就透露了一个名字，叫做冬季恋歌。哎，对对啊、哦，听过的人年纪都有一点啊，一个程度才有这样子的回忆。蓝衣岛，对，那蓝衣岛那两排的树。也是，就是哇，那个秋天，然后冬天，你看那个景下来之后，很漂亮。所以现在季节十二月啊，再来就到一月，其实就到韩国对玩雪啦。哇，玩雪其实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你知道，我们一般人像台湾人，你说要遇到下雪的时候就疯了，这样合欢山全部都挤到合欢山去，对不对？一条路这样塞到不行，对对，然后呢，一点点雪，大家就兴奋到不行，然后绑雪链。绑完雪链，雪没下了，更何况，更何况我们在未来的行程还安排各位去滑雪。天啊，不是只有堆雪人拿雪撒雪打雪仗，是滑雪，真的多豪华。韩国人韩国人他们小朋友其实因为他们在东北亚嘛，其实日本、韩国都一样，他们滑雪是他们的家常便饭呐、小朋友都、你会看到那个滑雪场国民运动吗、我们滑雪那个雪橇是两只杆的，对不对？他现在流行叫 ski。Skiboard 就是那个滑板，脚是站在一个板子上的，那小朋友就上面这样滑下，一个板子，对，站两只脚，对对对对对，滑板嘛，这不是平衡，那雪板很对，那个更进阶的，所以一般我们带客人去就是啊、如果你真的有恐惧，那我给你雪盆吧。你直接躺在上面，坐在上面这样子的吗？烫的嘛，这雪盆嘛，真的是这样子吗？真的啊，因为你运动细胞有些还是觉得怕怕嘛。穿当然这个滑雪玩雪，我们讲玩雪啊，体验好了，在那个地方是真的值得去了，因为我们台湾真的、那个费用会很高吗？我们要自己买那个雪橇吗？或者我们租用？这未来的计划的行程当中都包含了啦，都包含了，对对对。那其实我之前呢，曾经有去滑过雪，那个滑雪，它其实你也是要两只脚要对那个角度要对，内八对不对？你要是角度错的话，你就直接劈腿。对，劈腿对不对？然后累不累？上坡你要侧着走。对，然后下坡是滑下去，对对对，走跟，所以你只要那个小坡，你练习几次，就很快就会了、其实很有成就感哦。走路就是差不多，就是你平衡感好，你可以慢慢往前滑这样子。然后因为它还有两只杖子，所以你其实跌倒的机会也不大。第二个就是，即便你滑雪了，你在那边跌倒了。好像也不痛、对，我印象中好像就不是很伤害，是到底穿衣服穿的多还是雪是有弹性的？都有，那个时候就会发觉这个体力够不够了，对，不过大致上
去玩雪回来，大家都非常的嗨啦。嗯嗯，对对对对。所以我们其实刚刚我们讲到说，哎，一些景点像、跟以前比较不一样的传统，我们可能去看的地方不一样。您刚刚有提到一个青瓦台，青瓦台是现在其实可以规划去的。还有什么样的？还有就是现在大家都有手机啊，一定要写个叫网红 IG 打卡热点啊。哦，手机要先喂饱啊。所以有很多出现很多拍照很漂亮的地方啊。那例如说，我们除了现在新的景点，在春川有一个缆车，它由这个上去15分钟到一个瞭望台，经过一个春川湖再下来15分钟，这个缆车是新的景点。还有我们拍照了以前常常去叫法国村，哦，对对对对，小法国村，小法国村，小法国村现在新的哦，在上面呢，同个老板。小法国村的上面盖了一个小意大利村，对对对，所以这个也是新的，同一个。那这两个你真的要拍照，可能要留给自己大概2个小时的时间。那个小意大利村，我顺便跟各位讲一下，哎，那个设计的不错，意大利风味之外，面具，我讲错了，面具，它提供你非常多的面具，你可以带着。在城堡区、意大利区里面随意的拍照，拍完照最后还给他就好了。那个面具都很精美的，很漂亮。像我们如果去意大利的话，那个翡冷翠啦，还有一个那个什么，有一个圣保罗什么？是，那个叫什么地方？就是有做贡多拉的那个威尼斯，威尼斯，他们就卖很多的那种面具，对，是像那种面具吗？啊，对，没错，精美的，带着呀。就免费让你整个屋子让你去拿你喜欢的，你就看园区里面随意的拍啊，对对对对，好玩对，所以现在他也去一个韩国，然后多两个啊，对，没错没错，我们那天就去，我就看了就说我给你一个题目叫做来韩国游法国跟意大利，好像也不错，对对，然后现在去他们的国家还常去一些庙宇嘛，就是什么宫什么宫，比方说什么庆熙宫啦，或者是什么德寿宫，这个就是他们类似我们就是他也是以前朝鲜嘛进贡，对不对，到这个我们以前的这个民族，对对对，那其实他的建筑你会发觉跟我们之前北京的那些建筑都很像，对不 对，那因为在如果在市区的话，我们还是会希望带各位去比较有特色拍照，像之前拍大长今，它有一个影城，对，这个影城里面就是对，那里面呢就各式各样古装，不用跟一些观光客挤在那个地方，所以有的人有追剧的说这地方原来是大长今在那个被欺负什么场景啊，那里面就做得很棒啊，所以有时候去那地方还会遇到明星哦。因为刚好剧组在拍，真的在拍，所以它是一个影城，这个也是可以提供各位做一个参考。其实既然到了他们国家去玩玩他们的这种景点，然后就是好玩的那些什么游乐设施之外，对，我觉得像这种就是文化传统文化的部分，对也可以去体验看看，甚至于换他们的衣服是走一走，韩服有的是会说你做泡菜啊，然后韩服让你做体验啊，这些我想还是在疫情前没有什么多大的变化，对，还是都有。对，我们刚刚讲的是比较以首尔地区的，待会回来呢要跟大家来分享，如果我们去釜山或济州岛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好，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听众好朋友，您现在所收听的电台是 FM92.9 城市广播，我们现在进行的节目是城市玩家瑞旅游，我是佩璇，我是阿丁。我们今天聊的是韩国，那既然到了韩国啊，我们有去了首尔啦，那我们也到釜山大邱走一走。是，所谓的这个釜山呢，其实它这个旅游最近好像特别夯，是因为它那边的樱花很美。樱花釜山的话，镇海，对不对？对，它有个樱花路，然后就是因为釜山在韩国的地理位置属于在右下方，所以它也因为环境的关系，所以在樱花这一块，在一般赏樱就也非常热络，加上因为在日本去赏樱的成本还是比较高一点，对，所以如果各位想要去赏樱的另外一个选择，釜山是一个不错的点，对对，而且釜山呢，它其实有一些
地点，它的樱花的量啊，大到对，不是我们可以想象的。就是整个区，就是樱花路嘛，整区都是。对，但是樱花有个缺点哦，就是说它的时间短。对，樱花就更短，一个礼拜。嗯。啊，赏枫两个礼拜，樱花就是一个礼拜，但它一个枫，它是满开，然后枫来就开始掉，所以就开始。樱吹雪就啊啪啪掉掉掉掉，然后他们有那个很漂亮的那个河啊，对，然后这样当那个樱花这样子风，你说樱吹雪掉下来的时候，那整片的河上都是樱花。还有釜山，我特别讲一下，说首尔毕竟是首都嘛，对，所以很多的花费还是比较贵啦。对，那如果你到首尔去到釜山去的话，它属于第二城市、第三城市这边，像。以前很有名，就是因为釜山电影节嘛。嗯，那这个地方来讲，它海鲜，因为毕竟它是靠海啊，对，所以有一些韩剧的拍摄，它有海水浴场啊。你说首尔怎么都看不到海？仁川机场是海浦新生地区延伸出来，你真的看到海很难。哦，就飞机起降，所以到釜山看海，所以他沿着那个釜山的公路旁边有那个类似单轨的电车，那电车每一个电车都做成不同的颜色，哦，那个拍照也很漂亮哦。他们也讲什么洞什么洞的话，就是他们什么区小区，那每个房子就像我们的北滨，不是做了那个不同的颜色吗？啊，拍也是这样子拍照起来，现在就是说很多都是网美照，缤纷，对。所以就造成，所以海鲜去那地方的料理也可以去吃他们在地的，这边买一买去做烹调，绝对又比首尔来的便宜了。那我也听说他们的那个有一个骑脚踏车，骑脚踏车像我们骑在铁肚上、铁道上，对不对？对对对。然后呢，两边都是樱花树，这样对对对对对对，又看风景又看樱花，然后骑着走。他那个是骑还是电动的？啊，没有没有，脚踏踩，脚踏踩的。最开始红起来就是一个节目叫。Running Man 他的挑战，对对对。那结果后来我们其实也排，刚开始排的时候还没去釜山，我们还是排到了这个首尔，因为首尔知名度还是大过于釜山嘛，所以这几年是因为有飞机对飞才有办法去嘛，是啊，所以是这样，所以慢慢的那个脚踏车的部分呢，就踩到哈，去的时候很兴奋嘛，哎，要不要踩回来？要，问你怎么办？不回来吗？所以看我们台湾的三义啊，就改良了，有没有？就你不用踩，就是小火车了。所以讲到这个呢，我们其实也要谈到，就是说，哎，我们的团费里面哈，是不是有含一些游乐设施啊、表演、啊、游乐地啦、含餐啊？对，所以我们既然节目叫做《城市玩家瑞旅游》，我们又要来小小的来广告一下，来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瑞旅游在这一次就是FB 的这个我们的十大服务特色里面，听说有两样哦，好像哎，我们的广大的网友特别喜欢的，你可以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应该这么说，我们在十大特色里面有两个是所有的受众当中最有感的，就是我们的长辈朋友们。第一个最大有感就是团费全含。团费全含是包含了你想到的，就是小住宿、机票、住宿、吃饭，没有自理餐。然后呢，你的行李小费、给导游的小费、给领队的小费、床头小费都含了，全含。哎，这个我们真的不用烦恼。他们非常的有感，因为我带团这么多年去，有时候中国大陆也好，要不要行李小费啊？这干哇，这大哥你来修，还没找零怎么办？还没找钱怎么办？然后那个妈妈很可爱哦，那个房间行李给你好不好？房间哎，我不肯呢，拍谁啦？他也忘了放。嗯，我把它全含。再讲一次，团费、行李小费、导游小费，对，司机小费、领队小费，还有连床头小费都含了。哎，这真的是蛮贴心的。就不要让他再觉得我到底有多少钱是我还要带去缴的。对对，也没有自费，这是第一个是团费全含的概念是这样子。除了你自己买水果、买个什么纪念品，这个你自己，其他你都不用考虑。所以有的人讲说，我出国很便宜哦，那个团啊才多少钱？那再加上自己要花费，那你额外花费加上去，其实也就差不多。对，因为真的是，这是第一个，你一定是一分钱一分货，然后一种服务一种价格，是这样子。给我们反馈最大的是第一个是这个，嗯嗯嗯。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座位啊，一个人我们叫舒适座位，什么意思？一台游览车假如40个位置，我让他只坐20个客人，
也就每一个人坐两个位置。哎，当我们这样说明之后、啊，我们如果是夫妻坐两个位置是怎样？一个人坐一个位置，旁边空着。啊，对啊，那你就坐前后排或是同一排啊。嗯哼，那你知道为什么他们都非常的有感跟乐意的原因，是因为也是我的观察、啊，因为我们出门出去总是要带一堆东西嘛。对。哦，保温瓶啊，充电器，对对对对，然后什么线、啊，雨伞、链啊，抱带个外套啦，包外套。啊，这样夫妻感情很好，两个位置挤一起。对不对啊？当然还有一个东西了，这个哈、哦、是在于旅行社的经营。我们当时的思维就是说，我到底是要一部车坐30个人、32个人、35个人，收越多赚越多，还是以长辈他们的需要为需要，舒适为主？对，所以我们就很坚持，我一个人给他两个位置啊。除了那个地方那个国家有3排座椅的，是不是就很大？嗯，否则我们都是一个人两个位置，他东西就放旁边啊。嗯，然后包包啦，然后且他们上下车，有时候去冬天的国家，那个衣服光那边脱哦，哇，就很辛苦了。对对对对，对不对？这样子真的是超级贴心，所以怪不得人家会觉得非常有感。嗯，所以呢，如果说我们要这个舒适的旅游，选择好的规划之外，其实贴心的旅行的服务，我觉得也是非常重要。是。那我们这一次我们谈到的是韩国，那是不是也请阿丁来跟我们再稍微提醒跟叮咛一下，我们到韩国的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事情？韩国有一个东西，突然我有想到一个东西，就是所谓的网路啦。嗯，现在还是一样，到每个国家去的时候，大概你可能都手机也会通嘛， LINE 会通啊，对。那有几种方式，一个是换卡片，对，一个是租 WiFi 机，对。啊，那这是一种 WiFi 机，可多人的分享，嗯。啊，那卡片就是一个人一个而已。第二个就是它电器的使用，它的淘哦，跟台湾不港，它是两个源头的，但是一些好的饭店它已经整合了。就是你也可以100亿的，他自己会去变换的，也提供消费者。他们那边是用100亿的电吗？啊，220，但是它的插头是两个源头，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出国一定要带一个，对，带个万用转接插头。嗯，对对，这样就可以了。所以这个是还蛮重要的。嗯，我之前看到说。去韩国的部分是免签证，可是现在要吗？现在有一个叫电子签证，到也是免费，但是上网去填一下就好了，这很方便。然后呢，到了现在韩国的防疫状况，它开放的程度也比日本来的开放，户外不用戴口罩，室内就需要。是啊，对，那他们的原则现在看到，我去看到他们的生活作息都正常了啦，都正常。所以旅游的部分就是抱着一颗这个愉快的心情到那个国家去体验当地的文化。对对，所以我们如果说要出去玩呢，一颗放松的心，是的，然后好好的放松一下自己，跟朋友啦，跟家人啦，或者是跟着心爱的另外一半啦，一起出去走一走，我觉得现在是正是时候，正是时候，正是时候，正是时候。对，那我们城市玩家瑞旅游今天就到此告一段落，下一次我们还是一样要跟您分享韩国。韩国，谢谢您的收听，城市玩家瑞旅游，咱们就下回见喽，拜拜，拜拜，拜拜。